说。怎么办？现在哭起来，是不是也来不及救我？赌一把吧。我这么可爱，你一定不忍心下手了吧？日子还长，今日便放过你。什么意思啊？你还想着杀我？快走吧！我不知道昨晚的那个小女孩是什么来头，放殿下来了。舒婉，不会功夫，让我看看她长什么样。魔王涛长。什么？她就是舒婉？舒婉想要我的命，难道是因为那道赐婚圣旨？小云小姐。怎么哭得这么厉害？不笑，不笑行了吧？不杀我。